吴三思啊，我火透了，怎么你瞧这叛逆拿的，哎，什么功也没得着，丢了仨月薪水，你瞅这惹谁了，这狄仁杰可太厉害了啊，说他成心设的这巧计，说特意在这箱子里放那么一只绣鞋，那还真冤枉这老头，说了归齐呀，还怨我自己，他看狄仁杰走了他没起来，武则天一看怎么回事啊，啊，外兄你还有什么话说吗，呵呵，陛下我冤枉啊，我知道了，怎么这个已经都这么做了，你鸣冤叫屈的有什么用呢，啊，就怨你自己不检点，陛下微臣是不检点，但是我还想向您再请一道旨意，干什么，我再去搜查。武则天也感动了，怎么昨天皇帝心想，看来啊这一笔写不出两个武字来，这武三思啊真是啊为了维护自己，那就说是为了效忠于我，你看这搁别人咋泄气了，仨月薪水都罚了，我还搜什么呀，四门大开，薛刚爱来走走随便得了啊，这来去自由，你爱怎么怎么地吧，这不就完了吗，这还请旨意，哎，老爱卿忠心可见呐，也可以说忠心可嘉，好，那就朕再给你一道旨意，你要审慎行事啊，知道吗，那不是别人的府地，作为一个皇帝啊，武则天就不能再多说了，这就是警告提醒了，你注意那狄仁杰，那不是大晕头，你总在那去跟他闹腾，闹腾不好这玄乎着都，三思心说我知道，我这回碰他就查，反正也把我罚了啊，再去查查，这家伙是真干了，怎么换别人这得回府休息休息喘喘气儿啊，吃点喝点忍一觉，不啊他又来了，当他来到了国老府的时候，武三思暗自一愣，怎么不好，他觉得这个兆头不妙，发现什么兆头了，两个替僧啊还有他带来的那些武僧啊都不见了，嗯，怎么回事，他立刻把手下副将叫过来，我问你，法仁法义两位替僧哪里去了，回禀大帅他们回白马寺啊，武三思当时老大的不高兴，怎么这两个和尚岂有此理，怎么回事，难道我发了三个月的俸他们知道了，这官司就算我输了是怎么着，没有我的军令他敢私自就撤走，哦不，这个回禀大帅，高僧啊临走的时候跟我讲过了，让末将回复元帅您，一定您不要动怒，为什么，因为白马寺有人降香，什么人降香能惊动他，除非皇帝陛下去降香可以了，谁有这资格把他们两个人立刻就调回去了，哎不，还不是调，他们两个听说之后是主动回庙去接待，谁呀，鲁国公千岁程咬金，哎，嗯，武三思气得直咬牙，心想可不得回去吗，怎么鲁国公到白马寺念香主持不在，哼，他敢一斧子把山门劈喽，那么横多新鲜，你就当今的陛下武则天见着这老头得敬重几分，你别忘了人家也曾经做过皇上，瓦岗寨的皇上，你甭管哪的皇上，那皇上了得吗，
三斧子劈开了瓦岗寨。好家伙，这在唐朝开国的时候，人家就官拜左将军，那了得，五三思，你找谁的？那论资历，那差了一大截子呢。这俩提成可不得回去吧？吴三思这个气，他生什么气啊？一天老头在乡亲什么跑白马寺撵乡去了？这又，你这不是扯我的力量吗？我这军校确实不少，但是要比起来，那金面如来、铁罗汉比人家这师兄弟呀、啊，武功也差远了。你这怎么回事？我的，你个奸家看守！这些人一听啊，眼珠都瞪酸了，眨眼功夫都没有，光在这看，能看出什么来？只见敌府府门紧闭，又不敢上去叫，就在老远这儿，这哨着，这有什么劲呢、啊？这个，但是谁敢抬这杠啊？好，遵命吧。吴三思紧走几步，到了府门前，命人到里面去回话，让国老狄仁杰接旨。狄仁杰差点气乐了。怎么回事？这武三思有点意思啊，他还真有点毅力，还真跟老夫我搭上了啊，又来了。好，狄仁杰横心了，老头怎么回事？奉陪到底，赶快设备香案接旨。接完旨意之后，哎，武三思特别折服，钦佩狄仁杰。怎么回事？刚才撕破裸带进这个宫廷，到皇帝面前诉说这些事儿，打这官司，罚这俸，这合着没这么档子事儿一样。进来他也看明白了，看明白什么了？嚯，这个老爷子把几位管账先生都找来，正在那会儿核对呢，核对什么？感情已经从这个国库就把这钱就拨过来了。吴三思这气，怎么当着我弄这个？你说多可气啊！这是，行了，也别算这个了，我还得要查一查，看一看。那就查吧，恕老夫不陪了。怎么上了几岁年纪，腰腿不便，没工夫陪你了，你就随便看吧。好，我得看看，看哪儿啊？基本这些地方差不多。他一看呢。绣楼还上去，我怎么那么没记性呢？我不上那儿去了。话说回来，薛刚这几个叛逆也不可能就藏在个绣楼上，那都什么样的汉子，刚烈无比，一个个顶天立地的英雄，整天他能滚在这个纸粉堆里，那根本不可能。现在看哪，只有啊御花园。正字说呢叫御花院。哎，这个地方没搜了，慢着，狄仁杰给拦住，怎么这儿搜不行？哪儿都可以，御花院，那得让万岁单下旨意。为什么呢？这儿养着呀，奇花异草，都是狄仁杰亲手侍弄的。哎，特别是这里边有几株牡丹。武则天不太得意这个牡丹，怎么回事呢？是受贬之花吗？他不是传过旨吗？啊，让一夜之间百花开放，结果第二天一早晨，百花99全开了，唯独牡丹没开。呵，武则天生气了，抗旨不遵，贬到洛阳，一下把这花种给移到洛阳去了，所以由打那时候一直传下来，洛阳观牡丹，啊，世界都知道这牡丹花了不得。那当然了，牡丹花属于在花里边，那是花中之诗啊，花里边的牡丹，哎，兰花啊，莲花，这都是这个上乘之花，哎，不仅是这个异香袭人。而且是国色无双，哎，这是属于花诗，还有花友，
玫瑰、丁香、石榴、月季，哎，这属于花友。还有呢，花臂，花臂啊，就是花里边的奴婢、芙蓉、梨花、栀子、海棠、夜来香，这都属于花里边的小丫鬟啊，差那么大一块呢啊！要说芙蓉不错呀，出水芙蓉啊，怎么月季倒跑在他前面去了？月季呀、啊，一年四季开花，这个芙蓉呢，哎，晨开木落，就是朝开木落，哎，这不行。所以说这花里边这个说到太多了，有些花在宫里头养不了，狄仁杰善于养花草，有好多的好花啊全搁他这儿养。狄仁杰就问过武则天，说您在我那边养花那怎么算呢？这算是微臣我的，这万岁您的呀。武则天一想，这计较他干什么呀？那么就算是朕我在你那儿设个御花园吧。说这御花园可是御花园，这个花不能随便去糟蹋，也不能随便的进去人去这个乱摘乱采，谁看了这花不赖，我来一盆，人这不行。这个武则天一听，那就看你的了，老爱卿，怎么你随便给人家正宫，我也不在那儿看着，我怎么能知道？当然随便进去不行了，哎，那么要有人毁坏他，毁坏他就治罪，这就是口传的旨意啊，金口玉言，板上钉钉啊，好一个唾沫一个钉啊，那是开玩笑呢。朝里边好多文武都知道这段情由，武则天亲自下着口旨，那武三思他也不是不知道，这是这番合计。可他为什么敢要搜查这个御花园？因为他看这房子里边影绰绰有人影晃动，说不定薛刚几个人就藏在这里面。糟了，怎么糟了？还真让他给猜中了。薛刚几个兄弟现在正跟这个花匠师傅混在一起，真在这御花园里。这武三思是歪打正着，他现在上坟的羊，这话怎么讲，豁出去了。反正打也打了，罚也罚了，我双家料了，大不了把我这精明殿帅拿下去。因为谁？因为抓薛刚，跟谁硬碰硬把官丢了？跟你狄仁杰，我值了。哎，我就要进去看看。哦，好，狄仁杰一看，慢着，怎么？咱们得把话说清楚，进去看看。如果在里边不用说，你能发现薛刚，你发现任何一个叛逆，我就跟着你去打官司。我狄仁杰去领罪。万岁定我什么罪，我领什么罪。如果那么这御花园里什么没有，你该想怎么办？该想怎么办？打罚任其自便。怎么？你说怎么办吧？这可是你说的，哎，空口无凭吗？是啊，谁给咱们俩人做保啊？这话音还没落呢，只听在院子门那儿有人是朗声大笑，哈哈哈哈，二位别吵了，老朽不才，愿担此劳。呵，话语不多，是落地有声啊。二位不由自主的全回过头来，这么一看，有惊有喜，有高兴有紧张的。惊者武三思，喜者狄仁杰，哎，高兴国老高兴，紧张精英殿帅紧张。怎么了？看后边一老头，好红胡子蓝的脸，别看那么大岁数了还那么精神。谁呀？鲁国公程咬金。把狄仁杰给乐的差一点啊自己
都控制不住自己了，他要喊叫一句啊。哎，国老要喊叫什么呀？我的老千岁，您怎么这么会来，怎么来的这么是时候，是谁给您通的风报的信，您就知道我正在难处。太好了，武三思就甭提多腻歪，他纳闷啊，怎么就不上白马寺讲乡情吗？两个主持，两位替僧都跑回去陪伴接待去，他怎么又上这儿来了？哎呦，哈哈哈，我说大帅，久违了。这老头可不管他了，怎么他什么话都敢说。哎，好像见谁呀、都是自己人，也甭客气，他也随便惯了。武三思赶快上前施礼呀，老千岁，末将这厢有礼。哎，高见高见，这怎么敢当呢？啊，元帅，你重任在肩呐、你可以给国家呀立了大功了。你瞧，自从薛刚啊祭铁球坟那天起，你就立功。再往远点说，薛刚这逆子闹花灯之后，你就开始忙活。你看把你累的，让我看看。哎，不服老不行啊，老眼昏花了，我就看你好像是有点掉标了啊。过来啊，表示亲热，就拍了他一巴掌。您倒瞧瞧往哪儿拍呀、整拍那棍子伤上，武三思差点蹦起来。慢着慢着，哎，老千岁，心说不必如此亲热，这我受不了这个。怎么在这儿？我说狄国老啊，你这儿可真够热闹啊。啊，老夫我到这儿有些人还不都愿意让我进来，说等着通报一声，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通报什么呀？你我是通家之好，我也不是来过一次，也不是就今儿个来。哎呀，老千岁，我正在想念您呐。武三思一想，是啊，你是得想他呀。那刚才二位说什么来着？是这么怎么回事？哎，这算得了什么呀？这么点小事还至于打赌吗？好，老夫不才，我担保了。武元帅，您就进去搜吧。武三思既紧张也兴奋，他腾腾起不过，砸了，把宝剑亮出，嘎吱的一声，把御火园门推开，这么一闪，哟，是他机灵打个冷战。怎么了？只见在那花池后面有个黑大汉一晃而过。